毕业了，也考过国考，取得证书，终于可以迈入呼吸治疗师的道路。循环像是没有尽头，每次的抱怨因为时间不容许我停留，那些失败的经过在脑海重复的拼凑，用寂寞奋斗却永远战胜不了那心魔，也想过忘记，别再如此自不量力，抬头问上帝，怨天尤人垂头丧气，螳臂在挡街，不用再多戏剧张力，但提早放弃，要如何听见呐喊响起，快快练习不断成长。镜头化，我们都想让这体制变得完美，义无反顾，绝不反悔，尽管结局事与愿违。重要是过程的那些笑和泪。你认为呼吸治疗师是这样子的吗？或许你该醒醒了。几点了？再睡5分钟。知道。高强，知道。你怎么穿我衣服？高强，快！知道，快！神秘的运动，一起来研究。
我知道。亲爱的，知道。我跟你讲，现在看你很大。啊，你有摸吗？有。付多少钱？硬500。身为专业阿弟，今天你也要守每口呼吸。